货车司机跑长途时，为何喜欢雇佣其他女人而不带自己老婆？难道不怕家里的母老虎知道吗？其实，货车司机雇佣一个妩媚女人跟车，而不找男人跟车，最大的原因就是男女搭配干活不累。双方性别不同，同性相斥，异性相吸引。就单从眼缘来讲，男司机看女人就会更为顺眼妩媚，而女人看到男司机也会更加的柔情雄壮。知性性感亮眼的女人会在旅途中给男司机提供很高的情绪价值，会陪着男司机聊天，心思细腻的女人还会给男人做饭洗衣，甚至有可能给男司机通过按摩的方式缓解疲劳。而这些手段都是一般男司机所不具备的。在驾驶室这样狭小的空间中，女人和男司机一同度过跑长途订单的这几天，男司机也会感觉很欣慰，这一路跑下来，身心的疲劳都会缓解不少。但如果是找个男人相伴的话，首先同性相斥，很多事儿就解决不了。虽然男人也能陪司机聊天，但司机会做的事儿，男人也都会做，司机不会做的事儿，男人也都不会做。两人坐在车上，除了抽烟就是吹牛，你看我不顺眼，我看你不舒服，大眼瞪小眼，没啥实际的意义。一路上下来，花销多了不少，男司机反而会觉得更累更无语。而人家现在很多女人都会开车，女人能干的男人干不了，男人能干的女人也能干，所以大货车司机肯定喜欢雇佣女人了，但为啥不找家里老婆呢？